你跳得真好，你别骗我了，我跳不了舞了。为什么？我的事业没了，梦想没了，命运没了，希望没了，爱情我什么都没有。 我恨我自己，我是一个有问题的人。我胆小，我懦弱，我不敢，我也不懂怎么和人沟通。我小时候，我跟我爸合不来，我甚至想了极端的方法去解决。同学欺负我，好的欺负我。 我为什么不去反抗？只要我妈就可以不用坐牢。我好想回到小时候，爸爸妈妈都在身边，而我现在只有一个人。我好想他们。可这不是你的错。 改变不了童年，但是我们起码要向前看，不是吗？我们能回去吗？回不去了。那我们能去哪儿？天上。天上是最美的。只有死了的人才能去天上。活人也可以去。 这世界最美好的地方是天上。等我去大城市，治好了腿，再回来，我就带你去那个很快乐的天上。思念没有声音，关在心底拥挤，屏住呼吸，让一切暂停。 你是刺猬，我是。离开会。